主料，五香豆干100克，萝卜丁子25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鸡精、麻油、熟花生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萝卜丁子洗净沥干，熟花生去净碾碎，萝卜丁子放开水焯一下，捞出过凉水，把萝卜丁子切碎，挤去一些水分，五香豆干用开水烫一下，切碎，把五香豆干与萝卜丁子放入大碗，放些盐、鸡精，放些油、麻油搅拌均匀，撒些花生碎即可。烹饪技巧：焯萝卜丁子的水里要放些油与盐，这样烫出来的菜会比较翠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